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说到世界上最土豪的国家，相信许多小伙伴已经猜到了。没错，作为世界上最土豪的国家，沙特阿拉伯最近似乎频频刷新着人们的世界观。从世界上唯一一家七星级酒店帆船酒店，到世界最高的摩天大楼哈利法塔，再到前几年建成的世界之矿，一座座拔地而起的著名地标性建筑，无不刷新着人们的世界观。就在最近，沙特又准备建造一个世界上最大最豪华国际大酒店，建成后总耗资将近35亿美元，约合人民币240亿元，可谓是下了血本了。酒店建成后总面积将达到140万平方米，12座大楼众星拱月般围在一起，其中四星级的有10座，另外两座是五星级的，每座大楼都有44层，客房总计达到10000间之多，同时还配有70多间餐厅，以及大型购物中心和会议室。除此之外，在楼顶还设置了4座停机坪，供王室和土豪停私人直升机用，各种配置可以说是相当齐全了。酒店外观所采用的设计风格，区别于沙特其他的地标性建筑，将现代化同沙漠相结合，塑造出神圣宏伟的形象。酒店坐落在麦加的中心地区，麦加被誉为沙特的圣城，因此每年都会有大批的朝圣者前来朝圣。酒店正是为了方便这些朝圣者们居住所建造的，不仅缓解了附近酒店的压力，同时也给朝圣者带来了极好的居住体验。据说酒店每年的收入高达30亿英镑，相信这30亿英镑大部分都是朝圣者们投入的吧。酒店的设计者是不是非常有商业头脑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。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